三体呢是一个我非常非常爱的一部小说。这本小说基本上是我反复的看，可能到第七遍第八遍再去读小说的时候，我都能够看到我之前没有看到的新的东西，对我有很大的冲击力的。没关系，你这有灯。我们在做剧本的时候有做了很多个版本，我们要去挖掘观众从书本当中看不到的东西，讲出来接收到的信息。制片方在我进入之前已经做了三年的工作了，然后我进入之后也是对剧本做了一次梳理，剧本打磨。三体太特别了，它的开发周期可以说远远超过了我们大部分的剧集。整个开发的过程在这个项目上可以说是困难重重的。我也跟作者大刘啊，也跟很多热爱三体的专家们和用户们也都做了非常充分的讨论。开始的时候考虑过是不是增加科幻色彩，但是我们在很多尝试之后最终选择的方式是回归到原著本身，就是比较贴合原著的这个做法来进行创作。我们觉得只有这样做才能够不负原著粉的这些期望值，所以在过程中我们各个主创方都投入了非常大的心力。目的很单纯，就是为了聚集像我们这样志同道合的。到底是在尽头是什么？这是人类的落日。我们很荣幸有腾讯平台这样一个合作伙伴，一起啊，力图用最好的方式去呈现这一部改编作品。你在问我对日灵干扰的仇量？希望能够做出一个对得起这本小说的作品。